报警报警，跟我也要，我们不要。掌声欢迎世界球后戴资颖。等一下，这是做梦吗？我可不可以请你帮我一个忙？你可以打我一下吗？拜托。用捏的吗？用嘴的，用嘴的。我们在很多新闻画面看到你征战世界各地啊，都有遇到很多那种疯狂粉丝啊。然后今天我们终于站在你旁边，真的觉得很不可思议。今天为什么会想要来挑战演出台语八点档，跟大家分享一下？我觉得这对我来讲是一个全新的体验，然后也可以看一下，就是台湾的艺人啊是怎么在拍这个戏的过程。哦，对，我就是只有由衷的佩服而已。听说这跟你有一个从小到大的愿望很接近，而且这个愿望好像跟家人有关，是不是？对，就是我奶奶从以前就是明视的忠实粉丝。哦，对，然后我就因为我自己其实晚上的时间都在休息比较多啊，但是我常常会听到那个明视的那个广告，娘家熬鸡精，娘家滴鸡精。就后来知道自己可以代言就是娘家滴鸡精的时候，我其实觉得很开心，因为我觉得我离奶奶越来越近了。你就想说，如果有一天阿妈可以在明视八点档看到我出现，去演明视八点档，他应该会很开心，一定超级开心。终于不用在球场的转播看到了，而是在他最熟悉的明视八点档。对，然后我刚还特别赶快拍了一下照，要回去给奶奶看，然后跟她说：“哦，我今天有跟两个你平常在看的演员拍照哦，这样。”跟苏彦佩。那你第一次挑战就要演台语，你觉得演台语八点档这个讲台语有没有很紧张？好，我这样问好了，演台语被当紧张，还是去国际赛事比赛紧张？背台词紧张。哦，那你这样拿到剧本背多久？欸，其实没有很久，我只是在那边看了一下，有一些好像没有办法翻成台语的东西。要转一下。对对对，有一点。哦。对，不晓得怎么说而已。其实台语简单，因为我平常就是奶奶跟奶奶从小到大都是讲台语，哦，所以等于算是他的自然语。对，在刚刚看画面拍起来很顺。对啊，演得很好，尤其是除了那个演戏之外，杀球部分也很帅。对，吓坏大家了，没有看不到球。刚刚那一杀球，全球场的人大家都尖叫。那我更想问的就是，像2022年这个世界巡回赛啊，你跑了这么多地方，之后还要到丹麦嘛？对，你每次巡回这么多国家，你一定会觉得，就是吃东西每个国家都不一样啊，有没有什么你一定会带在身上的，一定要就是把台湾的味道带出去的？我都会带着娘家熬鸡精，因为它小小一包而已。对，然后我都是这样子去补充体力，然后也可以给奶奶爸爸妈妈就是抗疲劳。哦，所以全家大小都可以来补一下。对，补充体力。全世界有很多你的疯狂球迷，有没有什么让你印象深刻、可爱的球迷？大家都还蛮可爱的，他们会从那个观众席投递礼物下来给我，然后我就会像一只鱼一样在那边这样哦接，然后到这里接，然后再接。哇塞！就大家都很热情。对对对对。而且我发觉得他还蛮宠歌迷的，比如说到饭店外面呢，他都会打招呼啊。对，球迷很好。接下来要往丹麦征战，对不 对, 對, 對, 對、我们要预祝戴资颖接下来的亚洲巡回赛，还有未来的每一个比赛都得胜，好不好？好，谢谢，加油，好，谢谢，加油。